这项非遗手艺要人徒手用永勺舀着1600度铁水，赤着上身跑到花棚下，用木棒敲击木勺，场面犹如火树银花，光彩夺目。打铁花作为一项古老年俗，最初的目的是为了讨个吉利，利用花与发的谐音，取打花大花，越打越发之意，象征着事业发达兴旺。这种特别的烟花吸引了越来越多的普通老百姓，其热闹喜庆的氛围绝不输给拥有烟花的富人们，因此便有了每逢过年富人放烟花，穷人打树花的民俗。铁花有善打、喜庆打、放年打、盛世打。打铁花对手艺人的臂力和泼洒技能都有很高的要求，并不是有手就行，要做到在1000余度的铁花中赤膊上阵，而能进退自如，既伤不到自己也伤不到人，必须要用尽全力击打，让铁水变成微小的铁屑，在空中燃烧冷却。如果力度不够，铁水无法完全散开，铁花飞跃的高度也会有限。作为国家非遗，雀山打铁花传承人杨建军早在1980年就开始了对雀山打铁花绝技的追寻。他找到民国时期雀山铁花会会长70多岁的老铁匠李万发，多年来一次次的登门拜访，才得以打动老师傅，学到打铁花这门技艺。随后还自筹资金20多万元，组建了雀山铁花民间表演队。铁花表演前要找一处空旷场地，搭出6米高的双层花棚，在棚上布满新鲜柳枝，绑满鞭炮，架起铁水的熔炉，倒进煤炭，用鼓风机吹。等炉火烧起来之后，铁花师傅们赶紧为炉子添加废旧的铁、铝、铜等金属材料，这就做好了打铁花的准备。等铁水温度达1600度以上时，将铁水舀出来，再奋力一击，把铁水打出去，直接打到自己头顶。铁水点燃上面的鞭炮，一时间火花四起，声音雷动。正是因为打铁花的危险性，所以传承起来很困难，即便中国人口众多，会打铁花的人也寥寥无几。目前在整个河南省甚至周边许多省市，都只剩下几个老匠人在坚守，可以上场的机会不多，一般他们都是在春节或者元宵这些重大的传统节日上才会打上几场火花。有人说这门手艺要苦练，谁会放弃大把时光去传承？有人说做这个钱少还会受伤，失传仿佛是迟早的事。其实文化传承不一定要学会这门手艺，我们的每一次门票购买，每一次鼓掌，每一次支持点赞转发，这些小举动都会使手艺人有更大的动力去持续输出。